师父说，今生的命运只能做局部的改变，很难做整体的改变。要如何做才能做最大限度的改变命运？这我简单解释一下哈。我们的宇宙人生啊，我们生命分成两块，一个是人生，一个是宇宙。人生你个人的别业，你个人的业力，这个要改变容易。你学佛以后开始勤修忏悔啊，严持四众，你在业力这一块，当然心态还不够了，还不够，还心理的素质、理观这一块可能还不及格了哈。但是你的业力这一块至少罪业比较少了，善业增加了，你个人的业力这一块你很容易改变，你的思想改变了，你的行为改变了，你个人的因缘改变了，这是第一个个人的别业。但是宇宙众生的业力你没办法改，我们不能，你看佛陀出世他也没有改到改变外道啊，多少人佛陀说法的时候外道根本甩都不甩，掉头就走，堕落去了。佛陀不能改变别人，佛陀只是度有缘人。好，这个有问题了。宇宙不离开人生，人生也不离开宇宙，众生的共业你跑不掉，因为你要跟人家互动嘛，除非你住在喜马拉雅山嘛。那么这个地方就有问题了，就是六亲了。你改变你的行为，你改变你的思想，你改变你个人的因缘了，但是你一定要跟众生互动。比方说你要跟子女互动，你要跟父母互动，你要跟朋友互动，你要跟很多的因缘互动，这就改不了了，众生缘改不了。你看禅宗的公案，你就会发现很多这种公案，很多人开悟的祖师，他师父说你不要出去弘法，你这出去弘法也没有人相信，人家诽谤你，你就在寺庙里面待一辈子就好了。他开悟了，他没有众生缘了，这个没办法改变。众生的因缘不是你今生可以改变的，诸位。所以你看一般来说，一旦他是求真上生的，来生要再来的，他一定要很重视放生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了来生布局啊，广结善缘呗，是吧？有些法师你看，某某法师台湾的那因缘真的是很广，但修行功夫好不好这我们不知道，我们赞叹他国际生众生缘结的广。众生的因缘不是你可以改变的，因为他不喜欢你就不喜欢你了，跟你有没有修行没有关系了，没有关系了。所以你人生的改变就是你个人这一块可以改变，但是不幸的是你不可能离开众生，关键在这，你跟众生的互动，他帮不帮助你，他是不是跟你化解业缘，相逢就是有缘了，不是你欠他就是他欠你嘛，跟你的修行没有绝对关系啊。你看释迦牟尼佛他成就佛道了，外道照样诽谤佛陀，照样侮辱佛陀，你可以说佛陀不圆满吗？因为他人生离不开宇宙，宇宙离不开人生，所以众生这一块无解，无解。你修得很好，你子女看你不顺眼，他就看你不顺眼了。你们互动，这个子女宫破，你跟子女互动差就差了，无解了。只有一个方法，保持距离了。它是一个地雷，你少碰它就好了，没有其他方法。有些因缘是改不了的，因为众生的因缘不是你可以改的，因为因缘活在他自己的心中，他不想改就不想改了。我们只能够改我们内心，自己的内心成就的这一块别业，这一块可以改，但是我们的业力跟众生会产生相互的交集，这块就错综复杂了，人跟人之间的因缘就无解了。他不喜欢你就不喜欢你了，你是一个佛陀他照样不喜欢你。佛陀有一次度一个外道，外道看到佛陀转头就走，甩都不甩，三十二相八十种好的佛陀，佛陀叫那个罗侯罗他的儿子，哎，你去把他渡过来。他看到罗侯罗，看到佛陀，哦，起大欢喜心，跟罗侯罗顶礼，跟罗侯罗皈依。你怎么说呢？罗侯罗那个时候是一个出国还是一个世国？反正他的口味不高啊。诸位，一个是他老爸是一个佛陀，他宁可跟他儿子皈依啊。你说个道理，我听听看是怎么回事。诸法因缘生啊，就这么回事吧。所以众生的业缘这一块无解，只有一个情况，如果你跟他结恶缘，保持距离了，就这样，没有其他方法了。